红色。这样大家车都不见了是这样？我车刚不被你们炸了吗？现在是在玩什么？对啊，是傻小啊！喂，我刚好说了，这不是一样？谁要开车？哎，我都失败了。哦，然后奇怪，最好是这样，最好是这样的失败，干，看到往大风吹就对了。失败大风太快，吹什么？超级大风吹，失败了，失败，失败。看你也想不出来他讲什么失败也要让我们失败啊！对啊，我就想不起来，奇怪，我刚才到底做了什么？为什么会失败？任务途中往大风吹，失败。失败，有人没换位置，干，有人没换位，有没有没换位置？哎，要下去了啦！还好，不会还好，还好，还好。哎呦，技术这么的好，为什么趴在草上？有个北七，干嘛干嘛？哦，好智障。现在可以用小短型散弹枪诶。可以用手榴弹诶。可以啊。你看哦，年代在空中爆炸。这拿来丢直升机其实蛮好用的。手榴弹为什么又没爆？没有，因为要掉随便爆炸了。喂，你在干嘛？白痴哦！干嘛啦？丢你手榴弹哦！干嘛啦？年代传统。他为什么只有你死而已？你那传统你就不要按引爆吗？白痴哦！没有，我是按下去才发现的。因为我刚才一直看不到奇怪年代到底丢哪里去，也找不到。好悲啊！看从这边开始啊！刚很贱呢。我超级在玩是大风吹，是不是？超级喷4000呢！超级喷4000，没有啊，那4000是结算之后才会算啊。它是结算奖励，牧野驾驶啊！8000呢？坑，凶的，凶了。那个人才付1000块而已。他妈屁话真的很多计划世界最多。啊？怎么办？啊，什么东西怎么办？空翻，哇，完美落地耶！飒爽登场。哦，好，都好啊。跳水哦，躺着玩，坐着玩，还是发现好玩。8000好，炒饭啊！哎，我不能坐后面吗？我不能做哎。干，真的。哎，不要干嘛啊？连开这个都要玩大风吹，傻小啊！快点上船！干
你刚才还想要丢手弹之类的吧？有哦，我现在可以，我现在手上拿着粘弹吗？榴弹。啊，你是说这个吗？啊，我记得他可以粘在船头，可以吗？好靠北！你不要粘船头啊，粘船头等下爆炸。阿叔，我等下把粘弹丢出去，然后你在空中把它射爆。我看看啊，好，3，好了吗？1，太远了呀！丢哪里呀？太快了，射不到啊！太快不然了，再一次吧。怎么可可我能？不是，好，3个人射程丢射得到哦。丢吗？好还行。 3、2、1，丢！差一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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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差一点。 3、2、1，看完全不逢边呐！你要往哪边丢？要讲一下。不然我往哪里丢？你看你要往正前方还是左边还是右边啊？因为我要先瞄。正前好方。你往船头丢好了。 3、2、1，喝！啊，我好像有在我的没中，有在我的那个范围里，可是没有打到。完全射不到。已经射不到。粘弹多哦，干都射不到。不可能射到。刚才那颗谁丢的？有种在喷射器上面丢粘弹看看啊！丢航空母舰，我今天射航空母舰都没事了。好猛哦！对啊，要丢再丢啊，再丢上去啊！丢啊！等下我会把那个，等下把战斗机给炸爆。或直接跳上来。哎呦，跳下去了。不用戴面具啊。啊，没差啦，都抢那么多次了，戴面具也都知道我们是谁。哦，哇，好痛啊！要死！看散弹枪真的有够难用的。你是射到什么？哦，石头。走后一个人在旁边呐。干，你吵起来。干烟雾好大，妈在旁边射我都没看到。哦。我们应该直接从甲板开始吧。他就从这家门口开始。走下面好像比较难。可以走上面吗？我们刚才第二次的时候不是那个吗？有爬楼梯上去。啊！文哥怂恿定薛买固态硬碟。买固态硬碟干嘛啦？要就买整副，不要买一颗啦，买一颗有屁用？买什么东西？他电脑又吃不到那一颗，他买固态硬碟啊。哦。他电脑都已经几年了，大一时候买的，然后插一个这么好的硬碟是有小用？没有小用他现在配备很差，我记得。好猛哦！为什么我们是直接从背后出现？我们直接背后突袭了。对啊。继续推进。
旁边有一，哦，旁边2只。哎，为什么我蹲不下去？前面掩体真的没办法使用。爬楼梯的，你跟我看到，你跟我看到同一个人，小朋友上楼梯，他在干嘛？小朋友上楼梯，你说的是惨死。啊，站起来，站起来！ The Hydra's at the far end of the flight deck. It has vertical takeoff and landing capabilities, so whoever's flying better know how to get airborne. 妈，那掩体太烂了吧，头都露出来了。